一定要奖励坚强面对生活的你，而且你还把这朵小红花要永远的。51岁女演员朱媛媛罹患癌症去世，她的丈夫辛柏青在讣告中透露，妻子抗癌近5年，于17日上午离开，走的时候平静且从容。患病期间，朱媛媛一直坚持工作。5月1日，造成者剧组刚发布了杀青海报，她才出组不久，这部剧就成了她留给观众最后的一作。合作的演员和工作人员都未察觉她的病情，没想到在听到她的消息，传来的却是这样的噩耗。朱媛媛的多年好友李乃文一言不发改了头像，用黑暗中微弱的烛火表达自己内心的悲痛。今年清明假期时，有网友曾在福州某酒店偶遇朱媛媛和辛柏青，当时两人戴着棒球帽，穿着低调，坐在餐厅的角落吃饭，在阳光下隔着一张桌子聊天，看上去温馨又静谧，并没有什么异样。该网友表示，本想上前打招呼，告诉朱媛媛自己很喜欢她，喜欢她的戏，但又觉得不好意思上前打扰，所以只远远地拍了一张照片。没想到一个转身就是永远。在网友曝光的路透照中，朱媛媛在片场显得精神头十足，兴高采烈地和身边的赵丽颖聊着天，镜头一转过来就迅速进入状态，显得游刃有余，很享受工作的样子。没有要求特殊照顾，没有抱怨吃苦受累，甚至全程积极乐观，难怪剧组的人在一起相处半年多都未能发现他其实是在抱病工作。虽然曾有过《家有九凤》《贫嘴张大民的幸福生活》等高分代表作，但朱媛媛自从06年结婚08年生女后，更多专注于家庭，作品没有之前那么多了，直到近年才又如饥似渴的进组拍戏。2021年，朱媛媛在金鸡奖后台跟刘敏涛聊天时提到，前段时间动手术摘了瘤子，轻描淡写的表达，当时大家都没有想太多，只觉得她确实是瘦了。难以想象5年的时间，他们竟然没有透露出一点。直到朱媛媛去世后，北大人民医院脊柱外科刘海英才发声悼念，透露自己认识媛媛夫妇10多年，媛媛患病后一直希望奇迹出现，早日康复。而从刘医生曝光的签名和朱媛媛的住院照片来看，在2021年1月6日时，他就已经知道自己的病情。21日，国家话剧院院长田庆新才透露，其实他是最早知道朱媛媛患癌的。虽然我知道他5年来的抗击，他的病情就是有心理准备，但还是非常伤心。田院长表示，朱媛媛是昨天20日火化的，他最后一次跟朱媛媛通话，听到朱媛媛咳嗽得非常厉害，我说怎么咳这么厉害，我听着挺扎心的，我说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，怎么能咳嗽成这样，我特别担心。田庆新还叮嘱辛柏青，家里有病人，你一定特别揪心，但你一定要吃好，要挺住啊。媛媛很虚弱，你让媛媛别放弃。他说，最后跟百青通话的时候，他说媛媛还吃了一些流食，他说觉得身体还是有恢复的可能，还是有这种信心吧。虽然在田庆新和辛柏青发布的讣告中，并未提及朱媛媛患的是哪种癌，但原本虚弱的病体在严重咳嗽的情况下，消耗到只能吃流食的程度，实在令人心疼。有演技，有艺德，又敬业，还如此相爱的2个人，从此天人永隔，实在令人难过。希望朱媛媛一路走好，在没有病痛的世界，去到她想去的地方。朱媛媛去世之后，引起很多网友的关注，她是一位非常优秀的演员。圈内好友纷纷发文悼念，每一个认识她的人都称赞其人品和口碑好。朱媛媛这样的演员，一生没有绯闻，对待工作认真努力，抗癌5年，很多和她共事的演员都不知情，可见她是一个多么乐观坚强的人。北大人民医院刘海英医生公开了朱媛媛在医院治疗的画面。在人生的最后时刻，朱媛媛依然没有放弃治疗，她希望自己能好起来，也很积极配合治疗。朱媛媛自带病号服，没有鲜花，没有礼物，一个人坚强地去看病。还有北京潭柘寺一位高僧公开了朱媛媛生前照片，还有2人的聊天记录。朱媛媛是一个很虔诚的信徒，
他这些年一直在修行，还拜了高僧为师傅。今年开春的时候，朱媛媛去潭柘寺看望师傅，她打扮朴素，还带了礼物，她是很细心的人。在潭柘寺，朱媛媛跟着高僧诵经，她吃着斋饭，一点也没有架子。其实这个时候，朱媛媛已经被检查出得了癌症，不过状态挺好。朱媛媛得病之前就信佛，这些年也坚持学习，只是工作太忙，加上得病，没有太多时间去她向往的冈波仁寺。高僧还曝光了他和朱媛媛的聊天记录，两人的对话能了解一些他的生前情况。今年1月20日，朱媛媛还主动给高僧发信息，说他太失职了，这几年他一直在调理身体，没有时间去看他。说开春的时候会带着他母亲一起去看望师傅。当时朱媛媛身体情况还好，一直在看病，还坚持念佛。高僧还为朱媛媛做了往生莲位牌，这是一种佛教超度逝者的一种牌位，帮助别人往生净土，增加现世福报。朱媛媛是高僧的俗家弟子，早些年就相识，辛柏青也是信徒，两口子经常去一些寺院，很有功德心。高僧还晒出了辛柏青的朋友圈，他只发了一张讣告，其他什么话都没有说。对于他来说，痛失爱妻，还忙着操办他的后事，最近一段时间辛柏青心力交瘁，他也应该注意身体。一位来自福建的入殓师透露朱媛媛去世之后的情况。该网友称，朱媛媛走得很安详，仪容也很慈祥，她的家人也非常低调，没有影响到其他人。网友还晒出自己和朋友的聊天记录，说朱媛媛去世之后，她整个人很瘦弱，因为癌症让她承受太多痛苦。入殓师给朱媛媛化了最美的妆，之后被火化，葬礼也非常简单。入殓师还透露称，朱媛媛的女儿已经长大了，并不是一个小孩子。据了解，2008年，朱媛媛和辛柏青的女儿出生，今年应该17岁了，差1年就成年了。可惜她没有等到那一天。网友还发现，入殓师的地址在福建，之前朱媛媛在当地拍戏，所以大家猜测她可能是在福建去世的。今年4月底，朱媛媛在福建拍戏，当时她就走路有些不方便，一瘸一拐的，还需要助理扶着她。这个时候，朱媛媛病情加重，但是她还坚持拍戏，真的是太敬业了。朱媛媛去世之后，圈内很多明星都纷纷发文悼念，她的同学也都表达了最真诚的慰问。刘敏涛眼含热泪，面对镜头她一言不发，看得出来她的心情非常悲伤。刘敏涛和朱媛媛是大学同学，两人的关系一直都很好。在此之前，秦海璐参加一场活动，当她听到话剧院的词语之后，泪水在眼睛里打转。想必她提前就知道了朱媛媛去世的消息，只是忍着悲伤，不想表现出来。朱媛媛的好人品、好口碑，得到娱乐圈非常多的称赞，李雪健、还有倪萍、宋丹丹，还有很多演员都发文悼念朱媛媛。在娱乐圈，像朱媛媛和辛柏青这样的好演员不多，从艺30多年，一直都没有绯闻，为艺术献身，他们值得所有的赞美。几天后，她的丈夫辛柏青发布讣告，缅怀爱妻，引发全网热议。明星去世衍生出社会话题，这并不奇怪。但这一次朱媛媛的离世却有更特别的意义。客观说，朱媛媛的知名度没那么高。很多人看到这个新闻，第一反应是朱媛媛是谁？当看到朱媛媛的照片，他们又会说，哦，原来是她。这就是朱媛媛给大众的印象，熟悉又陌生。这并不奇怪，朱媛媛入行30年来，作品数量不算多，但每个阶段都留下了经典。从25年前的贫嘴张大民的幸福生活，到最近5年的送你一朵小红花和我的姐姐，时间跨度之长，让她积累了足够的观众缘。但低调的生活作风，让大众对她记忆失焦，本人和名字常常对不上。举个形象的例子，朱媛媛就像我们的远房小姑，每隔几年都会笑脸盈盈的来家里串门，但总是匆匆离开。她的一颦一笑早就定格在我们的记忆里，
从不曾想起，但绝不会忘记。直到多年后，当他真的离开了，我们才怅然若失。而在圈子里，他的离开直接引发了一场缅怀风暴。梁冠华、赵丽颖、黄晓明、孙红雷、段奕宏等数十位圈内好友、晚辈发文悼念他。其中，陶虹和倪萍写了千字长文，丈夫辛柏青、中戏同学李乃文、唐旭等把社交头像改为了蜡烛。章子怡坦言，我们并不相熟，但依然被她的笑容打动。整个圈内，熟悉的不熟的都在集体缅怀她，这种情感共振在这些年的娱乐圈极为罕见。连官方也下场悼念她。国家话剧院发布了朱媛媛的讣告，尊重家属意愿，丧事一切从简。院长田沁鑫给她改讣告写生平，长河不尽流，云山千重念。甚至新华社还特意发文报道了她的离世。全民哀悼使得朱媛媛离世上升为了一个文化现象。现象的背后不禁让人思考，我们为什么如此缅怀朱媛媛？她离世后发生的这些给了我们很多启示。什么是好演员？朱媛媛给我们一个鲜活的范本。她23岁刚毕业就演了贫嘴张大民的幸福生活。朱媛媛学到的第一课就是好演员要生活。那时候演员还不流行带助理，朱媛媛就和北京人艺的一群老演员住一块儿，生活简朴，平时吃饭剩的菜都要打包才走。剧中那个屋子也成了他们真正的家，几个演员会分别找个柜子、剧本、杯子、书本放进去，家的氛围就出来了。平时大家就生活在一起，只有彼此的认知、价值观和审美一致，劲儿才能使到一块儿。他们相互称呼也按剧里的来，什么哥哥姐姐嫂子，怎么亲切怎么来，没人叫老师。朱媛媛在剧中饰演李云芳，烫个头很像小媳妇儿。当时她还是刚毕业的小孩，但大家见了她都叫她大嫂，久而久之，她真的把自己当大嫂了。这种信念感帮助到了她的表演。这部剧播出后，她成了国民媳妇儿。这部剧火了之后，后面找她的角色都是大嫂，朱媛媛一度迷茫。导演沈好放看到了她的另一种可能性，拍下一部戏《孙中山》时，让她演宋庆龄。朱媛媛学到的第二课就是好演员要养气。朱媛媛是青岛人，带着山东人豪爽的性格，在剧组喜欢玩闹，演戏全靠灵气。这股子闹腾劲儿，演小媳妇儿可以，演宋庆龄不行。导演就给她身旁搁了一把椅子，要求她哪里都不能跑。中山的夏天很热，40多度，朱媛媛穿着厚棉袄，愣是坐得汗流浃背。只要她一走，导演就找人把她抓回来。导演告诉她，宋庆龄是个端庄高贵的女人，你整天玩闹，在镜头前装样子是没有这股气质的。坐在椅子上的作用就是养气。后来她的丈夫辛柏青拍摄《妖猫传》也是花了3个月来养气。几部戏让她名声大振，她原本可以走大女主路线，可在事业上升期，她却急流勇退，过上相夫教子的生活。她说女儿是自己拍不完的戏，可以拍1万集电视剧。当她再次回到大众视野，已经是多年之后，经历岁月的洗礼，她对于饰演的角色更加挑剔。她渴望出演的是完整独立的人，我一定要有感才能发得出来，得是耐口锅里头的馒头。2020年，朱媛媛确诊卵巢癌，也是那一年，她接演了抗癌电影《送你一朵小红花》。这是一次残酷的尝试，她要用患癌的真实体验来演一个癌症患者的母亲。她和易烊千玺合作，即使不拍戏的时候，两人也在车里聊天。剧组的人远远看过去，说他们太像母子了。她离世后，易烊千玺也回忆道，朱媛媛在戏里戏外都很照顾她。最初的剧本里，父母那条线没有那么复杂和饱满，朱媛媛找不到一个出口能把人物立住。后来她加入了一个妈妈给儿子录视频的片段，一下子找准了人物。这个角色不该一味付出，她也有自己的恐惧和软弱。拍视频这个细节，就是这个母亲在表达她的恐惧、无奈和努力，
这个新增细节打动到了他，激发了他的表演。我的姐姐也有异曲同工的设计。一场吃西瓜的戏，朱媛媛拿起西瓜，把屁股带瓣的那一块切下来，用这一块把刀擦一擦，可以擦掉刀锈的味道，再把心儿挖给侄女，整个过程一气呵成，非常真实。这场戏剧本里没写，但它是朱媛媛真实的生活。舔杯子那场戏也是如此，她给孩子递杯子的时候，会下意识地舔一舔杯子，这个经验也来自于她生活里带女儿，剧本里没有写。朱媛媛说，好演员就应该在演戏的时候把触角张开，吸纳所有的味道，帮你完成角色。每个时代都有自己契合的共鸣，我们都是在往这个筐里装一些货真价实的东西，观众一看就知道这是一筐好东西。当他去世后，大家最津津乐道的就是他的表演。倪萍回忆，当年他们一起拍《浪漫的事》，女儿给妈妈办婚礼那场戏，3个女儿围在妈妈身旁给妈妈缝裙子，朱媛媛一拿过针线就笑，同时眼泪一直往下滴答。倪萍就在她的身旁，深受感染。这样的好演员太少了。导演赖声川谈到朱媛媛，最难忘的是她在患癌之后坚持完成了34分钟的长镜头表演。导演田沁鑫透露，最后一次和朱媛媛通话时，她很虚弱，努力吞咽流食，咳嗽不止，听着很扎心。但即便命若悬丝，朱媛媛还是说出了一个好演员的心声：我对观众的尊重是认真的把每部戏演好。电影《送你一朵小红花》中，朱媛媛有一段台词，人活着都会经历失去，我们都害怕失去，但是面对这种害怕，最有力的反击就是认真活好每一分钟，每一秒钟。丈夫辛柏青给她写的讣告里写道，她走的时候平静且从容，她用这种方式提醒家人不要虚度每一天，每一秒。两段话十分相似，她真是拿生命在演戏，或者说她的人生就是一出精彩的戏剧。朱媛媛说自己从不规划人生，她最喜欢的词儿就是当下每个时期做每个时期的事儿，没有跟某个时期不对等的欲望。活在当下，让朱媛媛活出了有趣的灵魂。她从小生活在青岛，一座热情的海滨城市，家中兄弟姐妹多，哥哥姐姐都宠着她。她常常去看大海，感受自然，和大家聊天。幸福的童年可以治愈一生，朱媛媛一直处在一种快乐的滚动中，也奠定了她一生幸福的基调。上了中戏后，她不适应北京干燥的天气，听不懂京腔，一度迷茫。这时候暖男出现了，同班的辛柏青是北京爷们儿，经常客串免费的导游，带着同学游玩。就是这个过程中，两人相恋了，幸福的4年又来了。发现了吗？幸福的人不是天生幸福，而是他们拥有寻找幸福的能力。爱只会流向不缺爱的人。毕业入行后，朱媛媛的发展势头很猛，当成为国民媳妇后，她本可以更进一步，但她却选择了后撤步，回归家庭。外人不理解，但这就是她喜欢的生活。她每天最大的快乐是泡茶、焚香、听音乐和种花。当同龄女演员在影视圈乘风破浪时，她过的是家庭妇女的日子。女儿本本读小学时，为了接送方便，她在学校附近租了个房子照顾女儿。每天下午买完菜，3点去接孩子，一些菜还要提前备上，开最小的火，再去接孩子。回来孩子写作业，她在炒菜做饭，然后洗完收拾规整，还要盯着女儿练钢琴。这样琐碎的生活，对别人演员是磨损，对她却是滋养。她在等待厚积薄发的时刻。46岁确诊癌症后，这个家庭主妇本应好好养病，但她却振作起来，接连出演了好几部电影。她的选择总是和理性预期违背，以至于有人评价她对这个圈子不亲不热。但朱媛媛自己说，好的表演和好的人生一定是既投入又抽离的，太过紧密，太过疏离都是不对的，要有分寸感，才能进退自如。就这样，在演艺圈这个名利场，她活成了人间清醒。当她患病后，她依然活跃在荧幕上，
依然是那个如沐春风的大嫂，但与生俱来的分寸感让她在人生的大戏中迎来过高光时刻。对抗癌症的5年，她几乎没有和任何圈内人透露过自己的病情，仅仅是不想让大家担心。黄晓明说，圆圆姐在组里一直很坚强乐观，甚至于她都没有跟我们说过癌症的事情。段奕宏也提到，2022年两人共同担任金鸡奖评委期间，自己都不知道朱媛媛正在对抗病魔。对于病痛，她很沉默，但释放爱心和善意，她却掷地有声。刘海英介绍，朱媛媛为海英基金会多次无偿主持公益晚会，每次参加活动不仅分文不取，还默默捐款几十万。抗癌5年，外表柔弱的朱媛媛愣是把病痛调成了静音模式，一边在荧幕上出演小太阳，一边悄悄给公益活动捐款几十万，同时还要忍受无尽的痛苦。她的故事感动了无数。世界上怎会有这么乐观的人，把苦难嚼碎了咽下去，还能给生活续上一丝甜？最打动人的是朱媛媛和辛柏青的爱情，他们的爱情太过传统，学生时代相恋，毕业之后结婚，事业上见好就收，重点放在家庭上，波澜不惊，按部就班，以至于这些年来很少有人会磕他们的 CP， 甚至很多人不知道他们是两口子。直到朱媛媛离世后，我们才被两人的真情打动。4月，辛柏青在宣传电影《大风沙》时，离场时有观众问他媛媛呢？当时妻子的病情已经很严重了，辛柏青停顿2秒，但很快恢复镇定，轻声说在工作呢。当时只是平淡一幕，现在来看让人泪目。辛柏青是在5月21日发的讣告，具体的时间点是52111057，是我爱你，你是我妻的谐音。好古典的浪漫。好奇的网友开始考古他们的爱情，发现了更多的泪点。两人彼此的初恋，辛柏青上大学时打破了校运会的跳高纪录，获得了1袋洗衣粉和2块香皂作为奖品。他将这些奖品送到朱媛媛宿舍，两人至此结缘。1袋洗衣粉定情，这种古朴笨拙的追求方式，让人想起了《牧马人》里纯粹的爱情。这样的感情，别说在娱乐圈了，就是在普通人中都弥足珍贵。毕业后，朱媛媛出演几部戏走红，而辛柏青事业不顺，一度沉迷游戏。按照传统剧情，两人肯定要分道扬镳了。但朱媛媛没有放弃爱人，她一直陪着辛柏青，帮他戒掉了游戏瘾，夫妻双双成为了话剧演员。两人于2006年结婚，因为生活不富裕，都没有办婚礼，直到2014年才补办。2008年，电视剧《潜伏》找到辛柏青，邀请他出演男1号。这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，但因为妻子怀孕，辛柏青放弃了这个机会。后来《潜伏》播出，火爆全国，辛柏青错过了一个好机会，但却迎来了女儿的降临。他们给女儿起名本本。在中戏第1届表演课，老师就让他们写下老老实实做人，踏踏实实演戏。本本就寓意着本本分分。在患癌后，2个原本佛系的人突然都主动扛起了责任。辛柏青化身拼命3郎，接连出演了《大情妇》《人世间》等热剧，事业迎来了腾飞。朱媛媛也成了卷王，接连靠《送你一朵小红花》《我的姐姐》拿下金鸡奖配角。巧合的是，夫妻俩一前一后拿到的金鸡奖配角奖，完成了顶峰相遇。你或许会说他们用力过猛，应该安心养病，但一切的源头不过是他们想靠自己的努力为对方分担一点压力。这种神仙爱情羡煞旁人。有一种爱情叫辛柏青朱媛媛。目前朱媛媛的遗体已经火化，但她的音容笑貌依然活在观众心中。如果说过去她的公众形象是模糊的，从今以后她的形象将变得清晰可见。我们缅怀朱媛媛，是在怀念一位好演员，怀念一位好妻子，一位好母亲，更是怀念一位大好人。